如果不做公主，那我做什么呢？就让我做一株荷花吧，年年生在秋江上，着孤帆远影，看云卷云舒，自由自在。这样多好。先别笑，说说你，你想做什么？若你是荷花，那我就做你花月底下的波浪，这样我们便可以岁岁年年，随风逐雨，常来往。快斟上，继续喝，继续说，说你想要忘记的事。除了以上两件，我暂时也没有什么特别想忘记的大事了。如果一定要说，那我就换成一个愿望吧。什么愿望？我希望无论我们怎样裁剪自己的记忆，我们都还是会出现在彼此的生命里。我记得和你在一起发生的每一件事，我记得你的忧伤，你的笑容，你对我说过的每一句话，和你为我留下的每一道伤痕。